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冰尖，台语安尼写冰尖，别针台语讲冰尖。即摆的冰尖拢强调是安全冰尖，有丰富的设计，袂单开，而且阁有可爱花蕊的造型，添加着使用的趣味。有一种牌子的冰尖是白铁的材质，耐用阁卫生，而且是使用食品级的塑料，安全无毒性。冰尖的冰就是别这个动作。 像讲，把花别在胸前，就是把花变离的形状。大学毕业穿学士服，拢会伫个形前编一个红纸写毕业生。伊穿大礼服，阁编一个特殊造型的扁尖，整体看起来更加有风采。扁阁有一个音片，像烟片、铁片、铁片厝，歹看、粗俗、临时的铁架啊。 是袂少人对铁片厝第一个印象。其实哦，即马有真侪铁片厝拢起甲真雅、真水。啊，这间工寮用3、4片的烟片，简单盖一个厝顶，拄着风台随破功。今仔日的台语字，冰尖实在真趣味。